荣嫂穿这套真是又洋气又好看。转个身，都说人要衣装，大少爷身材这么好，倒是反衬了衣服呢。别扯坏了。那你来。不错，确实很合身。大少爷通身贵气，比那些画报上的明星还要帅气呢。龙嫂，要不要撕下领带啊？有劳先生帮我挑一挑。怎么了？宝琴，我才想起来，先生是太太请来教书的，不是来伺候我的。不过你说，一个教书先生，怎么会这么驾轻就熟的伺候人呢？怎么了？我说的很过分吗？